Hello，各位友好。那么今天开始，已经是新的一年了，是吧？那我们还是继续来学习我们的这个经典书籍啊，《穷通宝鉴》。那么今天是第30讲，论三秋根经。那么前几集视频都讲了一些名人的八字，是吧？然后我们这个还得跟上进度。那么今年争取把反正这2本书都讲完，应该是没有问题。然后后面呢，我也会参差一些其他的实际档案中的一些东西，因为以前在这个评论区也跟大家讲过，很多事情啊，就一个八字拿过来，我们为什么不能断死，说一定是发生什么事情啊？那我想也到时候整理一些4同8字啊，或者是3同8字的一些案例给大家看包括其中的一些差异。哪怕是4同8字的人他们呢有很多的一些差异，跟大家分享，这样的话呢也有利于大家去理解，是吧？为什么我们很多情况底下这个八字只做定性不做定量甚至有一个同一个八字，财富级别相差很大这个都是见到过的，这个反正先做一个引子吧。好，那我们反正继续先来学习我们的《穷通宝鉴》三秋根经原文。三秋根经丹权得令，火来锻炼，遂成中鼎之材。土多培养，烦惹顽足之气；见水则精神越秀，逢木则浊削思微。金铸遇刚，刚过则绝；气重遇旺，旺极则衰。这一段话，就是读过来的话呢，或者你看过去的话呢，其实都比较容易理解。无非就是说，总论三秋根经在秋天的根经。它是单权得令的，也就是说，它已经本身是比较有力量了，是吧？那么它就喜欢呢用火来炼金火来炼金，因为根金就是顽铁嘛，我们讲根金是顽铁，要用火来炼，那么才能够成器成中鼎之材。那土太多呢，反而又顽足之气，因为说土生金，土多了就土埋金了金光闪闪的这个金的东西是吧？被你土一埋就变得。不再有光亮了或者说失去了光泽了，所以呢，土呢一般不喜欢太多薄一点可以的。然后呢，见水则精神越秀，见水就是精神好，看起来就是说非常有精气神了。为什么呢？因为水可以让金淘洗得比较干净上面的灰尘是吧，泥巴呀，用水一冲洗，它就没有了。那么，逢木则。什么浊削思微？看到木的话呢，金就显出自己的力量来了，因为它可以来根金，尤其是我们说大刀阔斧嘛，更容易去砍伐这些木头，所以它见到木呢，就显了金的这个威风了是吧？就这个意思。金铸玉刚这再来金的话呢，就让我根金越来越。刚毅刚强但是他说刚过则绝，如果刚太过了就是劲太力量太强了，反而也是不好了。过犹不及嘛，我们讲是吧？或者叫气重欲旺，旺极则衰，其实是一个意思，就是精气太重的话呢，就旺极而衰了。那么如果我们回应到前文的一些叙述的话，就是说金如果已经成气了。他就不会再喜欢南方火印了这个是之前讲的就是《根经总论》里头就讲过。那么三秋根经呢，是容易有成器之金的这个可能性，因为它本身就生在秋季，是吧？那地支再好个三会局、三合局，可能性就比较大。那么之前讲成器之金就不喜欢火这个稍微再点一下。那么好，那我们再来看。分别7月、8月、9月是什么一个情况那么他说，7月根金刚锐极矣，专用丁火锻炼，次取木引丁，故曰：秋金锐锐最为奇，人鬼相逢总不疑。如逢木火来成局，试看福寿以天齐。那么这一句话就是讲了申月的根金。那就是根金得禄是吧？其实我们叫做见禄的格局。他说金呢特别旺，专门用丁火来炼那么其次呢是用木来引丁火，一般我们说是用甲木来引丁火用甲木来引丁火。那既然最喜欢丁火呢，总不是太喜欢人癸水来，要么合丁火，要么克丁火这样的话，
丁火在天干上再逢人癸水透干的话呢，就人癸相逢呢就总不宜了。如果木火来成局啊，比如说地支三会火局了，是吧？那么他说就比较好啊，或者木火比较旺，那么来这个炼金，他说就是试看福寿与天气，就是非常好。那么如得丁甲两透，定平步青云。丁火和甲木投到天干上去的话呢，那就我们讲这个是天干三有，庚金甲木丁火啊，天干三有平步青云。若有丁无甲为俊秀，有丁火而没有甲木呢，它是有俊秀之才。那么如果只有丁火没有甲木来引丁火的话呢，就是说还是比较不错的，因为丁火是正官星嘛，是吧？但这个正官如果没有辅助就是只有自己孤身一人，是吧？没有甲木来生丁火的话呢，层次就差了一点。那么他说如果反过来有甲无丁呢，是平常人，就没有丁火但是有甲木，甲木是财星了，是吧？那么就是说你可能是说不定是有钱的啊，但是不一定是有什么特别高的这个叫我们讲按照以前有仕途，是吧？因为丁火是主官星嘛，没有官星的话呢就是没有什么仕途。那么丁甲两无呢是无用物啊，这两个都没有那么他说可能是无用的啊，只看门下做闲人。这个当然他讲的比较绝对了啊，因为比如说我们讲这个锦囊差格啊，或者叫锦囊一格，是吧？你也有很高的格局，不见得就是说啊，你这个就是无用之人了，对吧？他天干是庚金，地支是申子辰三合这个水局，对吧？天干有可能会三个庚金等等，这个也是有很好的层次的啊。他说七月庚金就没有丁火，没有甲木，就是门下做闲人嘛啊，这个只能说是从他的喜欢的最喜欢的两个用神来讲，没有他就觉得这个命的层次就不够高了啊。这个只是按照一般而论。再往后说，或支成水局，伐丁用丙。那么如果地支成了水局的话，比如我们刚才讲申子辰三合水局了，是吧？他说没有丁用丙火也可以，注中既有丙火不见甲木者，必主鱼乳。如果就是说用了丙火但是呢也没有甲木，他说那就是鱼乳。为何呢？当时金水两旺，金生水以制火，何能发达就是说你这个只有一个丙火，你地支又是个水局，基本上丙火也没有什么根了，或者说那不能说无根嘛，至少说也是根基很差，是吧？这要看你到底丙火的地支怎么样。那么就算等于说你有一个根，比如说有四火，那你也被这个申子辰三合水局的这个水，这个大的水可能给这个浇灭了，是吧？那么水来克火嘛，所以这个丙火呢就显得非常的弱那么他说叫鱼如那么叫再来看，如果说或见甲出引丁，可云生间，也就是说你只要有甲木透出来引丁火，这个时候哪怕地支是山河水局，但是有了甲木的这个叫通关了，是吧？水来生木，木来引丁，那么他说还是不错的。甲弱则衣食充盈，甲木如果比较弱的话呢，这个衣食充盈，衣食充盈就是还是有饭吃的就是经济条件还是不错的，但是你不见得能够有富贵就是贵的话就是叫当官嘛，是吧？你不见得有当官。但是如果甲比较有力量的那可能层次就比较高一点，你比如说甲寅一柱，是吧？或者说甲辰，是吧？这些就是甲木比较有力量的话呢还是可以的。或支成土局，先甲后丁。如果地支成了个土局那他说一定要先用甲木然后用丁火了。为什么呢？这个是土太多的话，首先想到的是用甲木疏土，对吧？你得先把金子给用这个刨出来，就不能埋在地底下了，然后才能用丁火来炼金那么它的先后次序就发生了变化，对吧？这就看土的分量到底是比较多还是比较少。自身火局，富贵中人，金刚木明，行商作贾之人。也就是说地支成了火局的话，我们刚才讲了喜欢丁火，火局的话丁火就非常的旺，他说呢就富贵有旺了，是吧？金刚木明的人呢就是做商人的
啊，做商人的，因为木就是财嘛，财的话你金也旺啊，财也旺，等于是说这个生财两旺，那么基本上就是有钱人啊，有钱人。他说金被身有虚之地，富贵无余啊，金被身有虚之地的话，就是金其实已经成器了，是吧？他说金神入火香，逢阳刃富贵荣华。金神入火香的话呢，其实精神这个字啊，这个词语啊，我们讲其实是乙丑己巳癸酉这三组干支，一般如果在日在时啊都可以论精神啊，有些书生呢可能是以在时柱为准一些啊，有些书生呢可能认为是日柱也可以，它是跟庚金日主是两个概念，因为你看乙丑也好，己巳也好，癸酉也好，这跟庚金日主没有关系。精神入火香，什么富贵天下享，这个段语的话呢，是指刚才说的这几个日柱或者是时柱的一个概念。所以这边我估计原文中要么就不是这个意思啊，要不是这个精神这个意思，它只是说山丘庚金这个金啊，如果当做一个日主或者日元啊，那可能也叫元神，那么这个它是不是叫这个就叫做精神了，是吧？他说西环走啊火香，南方火运啊，那么。这个当然刚才说，如果是你喜欢丁火的话，当然是可以走南方火运，如果是啊这个金已成器的话，它就不一定了啊，就不是这个意思了。他说逢阳刃富贵荣华啊，这个话也好像意思并不是那么的情况啊，那他只是说如果说你走到南方火地了，对吧，金又比较弱，那你再走到阳刃之地，那就是金旺起来了，是吧，地旺之地了，是吧，你走到了这种时候，那是帮助自己，比劫帮身嘛。你本来这个官杀太过，我自己受不了，对吧？那你走到这个阳刃啊，那么他说就啊富贵荣华了啊，这个是可以理解的，是吧？这个是可以理解的，因为你比如说原局火太旺啊，旺的自己身又比较弱，但是我还是觉得放在这一段啊，七月庚金好像并不是太这个有逻辑。好，那么我们再来看八月庚金。八月庚金刚锐什么滋退，或者应该刚锐渐退，是吧，这个也不能说滋退，也不能说渐退，就其实八月庚金的话应该是说非常的刚锐。他说用丁甲丙不可少，若丁甲透又见一丙，功名显赫，且见阳刃无行冲，丙杀藏之，名为阳刃驾煞，主出将入相，直见忠臣。这句话讲的是说庚金生在酉月啊，这个是阳刃的格局。阳刃的格局呢，当然用丁甲就是还是比较啊正常的，就是用官来自刃，那么这个官又有财来辅，那么这个就非常好的格局。但是他又说丙不可少，丙火就是七煞，是吧，那么因为庚金在酉月就是非常的厉害啊，非常的刚锐，所以他觉得丙丁火一起来用啊都问题不大啊。但是其实从我们格局的角度来讲，一般还是不喜欢丙丁火同时出干啊，这个明显还是官杀混杂，是吧。虽然说我说阳刃格局声望啊也不惧官杀混杂啊，以前我们讲过官杀混杂的情况底下呢，说哪些是不惧的，是吧，阳刃格其实就不是很忌啊，但也不见得说哎呀我宁愿要官杀混杂也不要这些一个什么财官啊两旺，这个不好这样去比较。那么只是说他说如果阳刃没有行冲，那么丙火即使不透干啊，就是藏在支里头，他说也可以名为阳刃驾煞啊，这样的话呢，他说出将入相，直见忠臣啊，出将入相，直见忠臣。那我们想，丙火藏之的话，一个是藏在四火中，藏在四火中，你生在酉月，巳酉本身就是有三会啊，这个金局的这个意思，而且四火本身也是庚金的长生之地，所以你丙火藏在地支啊，并不觉得一定是来克这个酉金的啊，它其实对金还是有一点帮助的啊，甚至有一点帮助。这个就不太能够论什么阳刃驾煞。那丙火藏在乙木之中呢啊，也是丙煞藏之嘛，是吧，丙火藏在乙木之中啊，乙木是庚金的偏财，是吧，
那只是偏金的根财，那个偏财。那如果是用正官的话，这偏财当然也可以来去申助这个正官，有这个意思，也不能这样论什么养刃架煞。所以这个它跟格局的论法不太一样啊，它只是说，哎呀，如果地支常有这个七煞的话呢，也可以论养刃架煞啊。这个我们说只是它的书上的一种说法，啊。我个人感觉并不是这个样子啊。如果你在天干上偷出来一个丙火，你说这个阳刃加煞，这个还是说得过去的。好，那么后面这一句，或丙火重重，一丁高透，易主克甲。如果丙火重重，就是七煞太多啊，又有一个丁火高透，那你比如说天干丙火什么丁火是吧？那么他说也是有克甲的啊，就表明说。养刃格局它不怕官煞混杂，但是这么多的话你还是要小心的啊，就这么多那你要看这个根金总体来论到底情况怎么样是吧。他说丙出丁藏易入之势，如果丙火出在天干上，丁火藏在地支里头，比如说是午火啊，那么他说这个是易入功名了啊。或甲藏之，火透而水不透者，易主清高。他说甲木藏在地支里头，刚才说的比如说藏在寅木之中啊，也可以的。那么丁火透出啊，或者丙火透出，这都行，只要不见水来透，因为水一透的话，比如把丙丁火给灭了，那就没有这么好，对吧？你那么另外一种呢，就是说诶，水是不透的啊，丙丁火透出来，但是甲木不透，他说也主清高啊，也主清高，一进可望。或丁藏之内重见丙火者，那么地支里头藏了丁火，那么又见丙火，他说这个叫甲煞重重，虽阳刃贴身，细难从杀也。啊，这个甲煞重重就是太多的七煞，但是他又不能从杀，因为你庚金生在酉月的话，本身就是金非常的旺，他当然不可能从杀，对吧？这个时候还是阳刃甲煞啊，还是阳刃甲煞，只不过如果煞太重的话，自身太弱的话呢，这个。有点扛不住啊，可能有点扛不住。他说皆以丙透，秀而不复，或知见重重甲乙，无用人也。也就是说有一个丙火透，其他没有讲啊。 他说只是有一个丙火透，他说秀而不复啊，看起来不错，但是没什么钱。或知见重重甲乙，也就是说地支看到很多甲乙木，比如说卯木啊，这个乙木就是乙木的这个根，或者乙木那就是甲木的根，是地支重重相见，无用之人也。啊，这个说的也是绝对的啊，说的也是绝对的，这个还是要总体来看。那么当然主要是如果是卯木的话呢，两卯冲一个酉金啊，这个阳刃逢冲啊，是有可能会有命运上的一些起伏啊，或者说有很大的一些这个不利之象啊，对身体对人际关系都有可能不利之象是吧。他说总之旺金木衰，非火莫至，不见丙丁亦属之辈。也就是说金太旺了，而木比较衰，那么没有火来制金的话呢，他说这个就是最多是艺术之辈啊，艺术之辈。所以这个当然是不是搞艺术的不一定啊，这个只是说这个没有丙丁火来制啊，只靠木啊，这个这要看声望的这个时候格局到底情况怎么样。因为我们讲阳刃格局一般不直接用财，一般也要喜欢用食伤泄秀再来生财才可以。好，那我们最后来看九月庚金。九月庚金的戊土司令，最怕土后埋金，宜先用甲书，后用壬喜，则金自出矣，既见己土着人。这句就很明显，九月那就是戌月，戌月本身就是土当令啊，那么如果再见后土，那这个金就被埋没了。所以必须第一喜神就是甲木，甲木属土，把金刨出来再说，然后再用丁火啊，可以的。他说那么这边用壬水来讨喜也是可以的，就是我不用丁火，用壬水啊也是可以的。那这个如果说我透出丁火来行吗？其实也是可以的啊，因为像如果透出丁火来的话，身在戌月就是杂气正官格局，那更喜欢甲木来生住这个正官了啊，甲木来生住这个正官其实都是可以的。那他这里是用木和水啊，壬水，一般庚金喜欢的是壬水啊，注意不是喜欢的癸水，壬水就是就像我们用人工的水来讨喜一样的。
那癸水一般指雨露之水，那么容易让金呐、就生锈啊，就像铁器之类的生锈呢，就是一般遇到了癸水。他说，那么用了壬水就不喜欢己土来做这个混浊啊，来做混浊，这个就不喜欢了。他说，壬甲两透，科甲相宜。壬水和甲木都透，那么你就非常有科甲之名了。或甲透壬长呢，相魁可旺。甲木透出来，壬水能够长枝也还可以啊。那就反正第一用神是甲木保住了就可以了。他说甲长而壬透，这个是丙共堪谋啊。甲木长起来了，但是壬水还是透出来了。那他说你可以做人家的参谋啊，不见得是等于说做个吏了，不见得能做官了。有甲而无人，有学问啊，就是有甲木还是有学问的啊，哪怕没有人水也可以。但是有人而无甲，莫问易经。如果只有人水但是没有甲木，因为土太厚了的话，只有人水没有甲木，他说这个连富贵的这个层次啊，就是富都不一定能够成得了。你就不要问这个易经了啊，就是不要问这个到底情况怎么样了，这就要总体分析了。人家两无则为下格，既没有人水也没有甲木啊，那你这个身在虚月的话呢，觉得这个两个喜神都没有啊，就格局比较偏向了。他觉得或自称水局，丙透就知，此人才高脉重，民众相旅。也就是说，如果地支成了水局的话啊，又有丙火透出来，那么这个就比较好了啊，有名望啊，财也多，不见癸水一帮可许。也就是没有癸水来去这个透干去克这个丙火，他说是可以有一帮啊，你还是能够重帮的是吧。或四柱戊土太多了啊，戊多金旺，全无甲人者，既有一路也不能久。也就是说你这个土太旺了啊，土多埋金了，又没有甲木，又没有壬水，那你全部成了，比如说应寿的格局，应寿又专旺啊，专旺应寿啊，那么当然这个也是能够成事的啊，就是成党中嘛，是吧？成事的话，他这种人就算有一路，也不能长久。或根物多而无人甲者，鱼丸之辈，也就是土多金多，能够成事。但是也不能长久，但是或者呢就是比较顽劣啊，愚蠢啊，愚顽之徒。所以这个呢就是叫秋月这个根金的总体的喜忌。那我们看到大部分他是喜欢木和火，那他在虚月的话呢，他没提火，他说虚月的话呢是用木跟人啊。那我还是补充了一下，其实火丁火也是喜欢的，也是喜欢的，只不过他书上没有去讲啊。但实际案例中的话呢，就是根金生在虚月，用丁火也是没有问题的啊，也是没有问题的，也是比如说甲木丁火两透，还是比较不错的格局。好，那我们这个穷通宝鉴的三秋根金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